你想看那个县长的家吗？不想。来到阿岗伯的县长的家在后面呢。来到阿岗伯的农地，来看看阿岗伯。行动不方便的阿岗伯要带我们下田去摘芭乐。那袋就是了，很难想象。这鱼啊，你听说整个农地都是他，这鱼啊，都是他整，都是他，都是他照顾的。好，好，这边三，这边是四，这边有你家小。你看他要带路。谢谢。这一间。厕所赶快去排队。看到他要带路，他要带路带我们去芭乐田。我刚刚摸他的身体都是湿的。这是他养的小黑，对不对？他叫什么名字？最近呢？来，这是他种的，这全部都是他种的芭乐。早上照样掉下地的。阿岗伯没有人帮你哦。我帮你接，我帮你接。阿岗伯没有人帮你哦。这颗就是他给我吃的。没有人帮他吗？自动掉下来的。拢无人，无人给你倒沙岗哦。就是啊，我叫人，这个打一个结，结让它解开来啊。那个结。就反方向让它折一下就掉了。好，反方向折，你就看皮肤白白的就可以啊。对，是讲大意还是讲故意？故意大意，拢会偷。我听你爱讲大意，记得赞对不？好，看到。有没有很惊人？你种了多少芭乐树？你种偌济？几啊百丛？你家己种？拢你家己种？无人倒沙岗，这两排啊，是我，这两排啊，是我最有印象啊，是啊，那快点，你们可以踩得到，去前面算钱。公事啊，公事来来采访我的时候，他顺便来跟我种。公事的记者帮你种，是不是？这两排是公事的记者帮你种，可是你种了几株？这里，你种几株？种了100多株。100多株？啊，你如果不开放采果，自己要采，对不对？我都有开放啊。你都有开放？啊，你务农务多久了？务农，小学就务到现在。小学就务到现在？你会跌倒吗？会啊。会，到现在都还会跌倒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想要问一下，大家都叫你阿岗伯是不是？可是你很年轻哎。就是我那个，我是乖乖牌的，我不会和人家计较，人家说怎样我就说好。可是阿岗伯，你很年轻哎。不要伤害到我就好。因为你的皮肤看起来很年轻哎，你不像农夫。那我问你，66岁今年。真的假的？我问你，阿岗伯，你种果树可以吃饭吗？够吗？是啊。种果树就是要有人来捧场，没有人捧场哦，希望收入哦非常的低啊。所以种芭乐是好的，是不是？下一个季节你会种什么？种芭乐就是对我说很有利啊。那种一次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要跌倒啊，我可以办啊。种火龙果啊，就非常非常非常累啊，不能办，我站着就一直抖这样。哦，所以你种芭乐还会种什么呢？啊，还要种什么？还有种年底的时候，秋天就开始种百合啊。百合？百合花。可是百合是种在土里的，你要弯腰哎。啊。百合要弯腰哎。是不是？对啊。哈哈。哦，所以秋天你还有百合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阿岗伯，你告诉我你们的农园在哪里？这里是哪里？是在花莲县基安乡庆丰村。基安乡庆丰村。你的31街31号。那你的农场叫什么名字？叫明星休闲花园。明星休闲花园，它还有民宿，对不对？嗯。好的，谢谢阿岗伯。我是王瑞瑶，现在人在花莲。陈春真师傅带我们来很棒的地方，而且我们很感谢，居然雨停了。本来还在想，对，而且想说雨这么大，我们才不要下来采果嘞。结果我们错了，一定要下来。拜拜。